现在到小菜场去买眼粉皮，买了两只鱼头，想吃粉皮鱼头汤。哎呦，今年的天真是冷啊，已经马上要三月份快了。你看啊，帽子、头巾都在捂湿，冷丝丝、冷丝丝。我一直当着自家大概是有新冠后遗症。后来一起跟一个朋友聊天讲，伊讲伊不是的，伊讲是冷，伊讲伊跑出去也冷了不得了。那么我就有点放心了。屋里向事体弄好出来已经蛮晚了，哎，买一个粉米，再买两只薄薄叶，轻买轻买的啊。真的，给你看一下，好吧？好好好，九块九毛。哎呦，来了，哎，老好。也来不及搁市场里头不？我这个照相机是新的。哎哎，对啊。五块钱给你，十块钱你，34块7，34。好，阿姨走了啊，啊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再见。今朝吃鱼头汤了，搿能一包是640克，一只鱼头是一斤，里向剁椒是140克，搿能介大一只四颗鱼头啊，500克，搿能介一包辣啊，装了搿能介一瓶。那么多长头一斤重，你基本上来处理清爽的，你处理的老清爽。都是黄酒跟葱，葱姜丝哦，那鱼正反面在吃好。爬到我阳台上去吃吃看。再烧一只菜，红烧的鱼糕来炒西芹。搿只鱼糕呢，煎、烧汤、炒侪弄过了。好像我还是最欢喜吃炒。一包488克。搿只1/3包。还能炒。撕开，里向放点盐，放点油，胡萝卜跟黑木耳放进去炒水4分钟。西芹，你西芹倒下去炒2秒。油和盐，拿蒜泥跟葱白倒进去煸，香味倒出来，拿鱼糕倒下去炒，加少许水，让鱼糕再炒个2分钟，拿配菜一道倒下去炒，加盐，加眼葱细细，最后撒盐。鱼头汤倒了差不多了，准备摆下去，加盐。又炖了2分钟，要加眼松鲜鲜了。松鲜鲜是替代味精鸡精的调味品，是纯天然的松茸、菌菇、玉米粉等食材做的，零添加，该拿100%研究。这个黑毛猪的鸡，最后撒泼大蒜一只。搿只鱼头汤是嗲得勿得了，我是蛮欢喜吃鱼头汤的。好像没老早读出来吧？一个人弄来吃吃蛮忙哦，因为搿只鱼头汤是欢喜吃的。我靠，这买了4颗鱼头到了，傲娇鱼头，哎呦，里向冰还梆梆硬的，可能一箱是3包。谢谢大家观看。